图为美军再续雇佣军。近日，根据媒体报道，此前俄叙联军对叛军发动了新一轮攻势。有消息表示，俄罗斯直升机直接扔下一枚巨型炸弹，将大批美国雇佣军在叙利亚被活埋，而此举也招来了美国的强烈抗议。对此，有军迷表示，美俄双方是彻底撕破脸皮了。而西方媒体也证实，美军雇佣兵被炸死一片，而且还有大批雇佣兵被活埋。此次轰炸叛军的炸弹可以说十分简陋，无动力，无引导，基本上就是一个塞满烈性炸药，重达数吨的超级炸弹，而且是通过直升机调运过去凌空投放的。俄罗斯没有更加先进的武器了吗？恰恰相反，俄罗斯有更先进的、威力更大的武器，这就是被称为世界上威力最大的常规武器。炸弹之父名字有点恶俗，图为图160投放炸弹之父的场景。炸弹之父是一种燃料空气弹、云爆弹、油气弹等等，同样是一种无制导、无动力的普通炸弹，但是其威力十分巨大，内装7吨多的油气爆炸物，爆炸威力仅次于核弹，甚至于俄罗斯打算用这种炸弹来代替一些战术型核武器。其实这种炸弹原理非常简单，主要就是看油气的配方，还有油气的装载量，装的越多爆炸威力越大。炸弹之父将近10吨的重量，其爆炸半径达到了惊人的300米，冲击波范围更加广泛，其还有一个更加恐怖的杀伤机理，就是可以抽光爆炸范围内的氧气，使敌人不管是在战壕里还是地下掩体里，都会因为缺氧窒息而死，对有生目标杀伤特别高效。图为燃料空气弹的威力。那俄罗斯为什么不在叙利亚使用这种武器呢？主要有两点，首先就是没有合适的运载工具，其高达近10吨的重量，没有一款战术飞机能够携带投放，而目前俄罗斯在叙利亚挂载能力最强大的也只有苏-34战斗轰炸机，难以胜任。至于战略轰炸机，叛军也没有什么重要价值的目标需要战略轰炸机去投弹，像苏-34这样的战斗轰炸机就已经足够了。其次还有一个主要原因，上文也提到了，这款武器非常的不人道，杀伤机理非常残忍，如果一旦使用威力如此巨大的武器，会遭到国际舆论的攻击，之前塑造的救世主光辉形象就会毁于一旦，而叙利亚战争短期内也不会结束，双方都利用这个战场在刷实战经验，都在摸对方的底细，受苦的其实还是叙利亚人民。